下来请继续收看创意理财尽在运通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，非常感谢各位利用周一到周日每个中午的12点到12点半收看我们台股72变这个节目单元。这个礼拜，包括接下来最重要就在于，你比如说看那个车标就重要。你唔先搞公斤那个，今天看干单啊，来看一下哈。目前加权指数8580，那今天就只看四个字好不好？看哪四个字？叫做8577点。那么你只要把握8577，啊，你今天就一定会做掉，对吧？那样，我你今天安怎做？今天又全胜了吗？啊，不是，今天是大胜，今天是狂胜。我们稍待再跟各位做报告。你说今天只看8577，对呀、啊，其他就不用看了。来，各位几拜？加权指数目前12点1分整，我跟你讲，就是8577点报告完毕，没东西可以看了，要不要看酸民？它就结束了，你还要看什么？不啦，啊，今天伊都已经做完啦，另外两个人就做完啦，拢未起，拢未到，哇！8577，今麦是8580，对不对？啊，就是三点哦，8585啊，安尼讲七点，好来八点，再讲一遍哈。他如果在8577，一够底8577，那代表今天日，代表今天日中场收盘会收在盘上，盘上几点？8610。今天如果过8577，过8577哦，那就是要收8610。如果8577不守呢？啊，不守就破啊，破哪里？一定会破这个点啊，这点就一定会破，这点破被破到对，破到8545，报告完毕。啊，安尼尔，啊，无我唔对，你来搞我检，你来搞我纠正嘛。我就跟你讲，未唔对，你是咧烦恼什么？第一个，技术分析的操作者。那么第一个，请你选择适合你自己的工具，你可以用各种方法，然后你去优化它。最后，请你接受这个事实。什么叫接受这个事实？来，特别是清代班的会员，来看着他，你今天为什么叫大胜？为什么是狂胜？不是，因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相信它会一再啊，一再的发生啊。一样的事情会一再发生，一点的发现，对不对？所以该空就空啊！我也发简讯给你，你就该空啊！要200点呢，我你就该空，你是咧行什么？我敢无甲你通知？有啊，我叫你骨该空，有啊，就死去啊！我简单讲是安尼，因为你相信它会一再发生啊，包括在礼拜六。各位索马会员，因为现在民国不搞急，索马会员不用交钱了，我已经告诉过你了，你只要打电话给我们的服务人员，索取账号跟密码，对不对？每天下午4点过后，到我们公司固德证券投顾的网站，你输入我们服务人员提供给你的账号密码，那么我不就教你利用新版本的适合你自己的工具吗？请问什么是适合你的工具？这个是适合你的工具啊，这是 KD 指标是适合你啊。它为什么适合你？以道琼指数为例，你只要告诉我15370点是要做多还是放空啊？因为小有名家当然爱做多啊，有啊，我买样讲啊，家嘞，因为家当然这个高点家爱个放空啊，17977点，安尼起个加起来爱个放空啊，然后啊家嘞。因为这大落狂跌，一下落2500点，爱甲做多啊！你唔加讲诶，啊你唔加讲诶，啊加来甲做多吗？这么是安怎？不是，这么是什么状况？不是，你搁看一摆，加来甲做多吗？啊，加当然爱甲放空啊！啊，今麦来今麦伫加，来所有礼拜六，包括过去你有来上过课的，包括礼拜六你索取账号密码的，对不对？我说我保证你有软体，你说我哪怎么会有软体？你就打电话给你营业员，你不就有软体了？所有的综合券商都会提供免费版本的软体给他的客户，那你只要跟你的营业员叫他帮你装就好了，可以装到你的智慧型手机，装到你的平板电脑，装到你家里的笔电，你家里的电脑，
那你不就有软体了？接下来该怎么办？接下来不就依照每天下午四点过后免费索码频道，我不是教你说，请你把 KD 指标把它设定好，然后呢，当它来到零就做多，来到一百你有个半空，来到零你就给它做多，啊一百你就给它空。我讲一个比较重要的哈，来都一样，我管你是道琼，是加权指数，是台指期，是汉城，是日经，你搞阿公都一样唔对，你看着他不用看我，看我也没好看。啊，乱乱弄走走掉的话，你管你，伊拉去去就个空啊！你这么是咧讲什么？他涨你就空他。至于所有的会员来一样，请把每天的研究报告跟我一样要保留下来，对不对？你还留下来啊？你一定要保留下来，跟我一样来做交叉比对啊！我们每一天的操作，我敢不跟你交叉比对？有啊，有啊，你就照着做啊！啊，照着做，你就是最大赢家。用小有名，还不赶快叫我三条线啊，往下看。啊，我为什么要看三条？你为什么不看一条？不然你想要要看三条？你看自己看无？啊，你是在看什么意思？啊，就加个买，啊加个放空，安尼爱看什么三条？我讲一摆吼，任何你既然要去使用指标，就是你信赖它，你才去看它。啊，讲股票要哪走，不像被端午节被点价，台北股市需要友善的投资环境。你讲什么是友善的投资环境？啊，这友善的投资环境跟我今嘛买卖股票有什么关系？关系哦，有什么？因为今天是6月6号，你6月6号有什么了不起？因为接下来不是超级股东会吗？因为超级股东会有股东会行情，我做这个工作19年啊，我生目睭，这19年以来，我从来没有看过有任何一个公司有什么股东会行情的。无你跟我讲啊，你我不管你股票做多久好来，你现在告诉我，一个是你对，一个是我对，对不对？来，你跟我讲，这条哈，这条。叫 deadline， 什么时间？这叫一月、一月、四月、六月、七月，对不对？12月无啊，台北股市就讲安尼尔。一月，台北股市每一年就只有一月、四月、六月、七月以及12月，永远没有所谓的股东会行情、除权期行情。什么总统大选行情？无迄种物件，你讲咧无迄种物件，我做19年，我生目睭都毋捌看过。啊，无请教你，你生目睭发目白以来，你有看过、听过、听过啦？但你有看过股东会行情吗？没有。为什么没有？因为股东会行情不是在股东会召开，是股东会召开前2个月，这个叫股东会行情。那么股东会一召开，它只有两种结构，哪两种结构？请你再回顾过去的所有股票，股东会召开是要干什么？最主要就在于向股东报告过去的经营绩效，包括未来的展望，对不对？然后必须大家投票决定一件事情：，咱股民探钱的公司，给你保留盈余基本公积，你怎么包括准备怎么分配你的股息、股利、收益？分配到股息，又是二代健保，又要纳入综合所得税啊！不，但今麦是安怎？不然我问你，不，但今麦是安怎？啊，做股票是罪恶的对啊啦！投资股票是不应该，因为你有钱啊，你投资股票都爱给你扣息啊！你上好收你的除权息，全部要交给中华民国政府。那今麦是什么状况啊？啊，不，大家卖做股票啊？不是，那就不要有投资市场啊！你要有一个友善的投资环境，每一年6月，股东会密集召开，不叫行情哦。密集召开之后，大家来研议7月份怎么配息、配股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股价会怎么办？过去这19年，注意听啊、哦，一种是除权息之前股价是大跌的，一种是除权息之。
之前股价是大涨的，大涨的股票除权息后就崩跌，大跌的股票除权息后就大涨。啊，你听好未？过几摆，讲几种结果哈？除息、除权，哎，给你哈，要除息进前，股票是大落的，啊，落甲除息开始起，啊，这几种，这是一，过几种。除夕进前是一直起，起到除夕这是二号开始的。好，请你告诉我，我做十九年啊，我做分析人员十九年啊，我回来在美国回来头一个工作就做这个工作。来，你告诉我，那请你现在告诉我，七月份就除夕忘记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忘记六个棒没给的意思嘛，对不对？丢，来，请你看着他。那请问你现在该怎么买股票？现在是买那种大涨的，还是买那种大跌的？不是，你讲股票是买起的，买落的啦。你讲当然股票嘛，大家买起的，啊，大家买起的，啊，过来就大落，啊，你是唔套牢？你是买买迄落落的股票？啊，你听有未啦？一种是除夕前一路大跌，一种是除夕前一路大涨，因为接下来要密集召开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去买落的股票，你莫去买起的股票。落的股票爱有一个条件，就是说你要笃定跌的股票，跌的股票它未来的成长，成长是非常强劲的。股价再跌，你就敢买。安在没？落的股票你无法判定它未来是成长的，那就不能买哦。它搞不好大利空下市了。那 OK 不？为什么需要我们有分析人员？就是帮你搜寻股价在跌并且会继续跌，它会破底的，但是一除完全息之后股票会大起耶。啊，不被你投顾老师冲什么？我有讲错吗？中华民国需要有一个友善的投资环境，而不是我都要打横没给你扣水，做你扣啊，那怎么卖做股票啊？我跟你讲事实，那做股票就投资股票是罪恶的，那投资什么股票？投资股票赚的钱还没赚呢，你一百块除息十块，除完息股价是高涨呢，你十块根本一角银都没谈了，过去六二十，过二代健保，我觉得这有个公平正义吗？不合理啦。所以，请你，我只能告诉你，选择适合你自己的系统工具，优化它。全体会员，算我求你，好不好？算我拜托你，来，特别是所有的观众朋友，稍待我们会进广告，求求你打个电话给我们服务人员，然后干什么？索取账号密码。你讲我索取账号密码到底要做什么？我要做什么？你只要看这个东西，然后告诉我。你觉得该怎么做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来注意看，跟 KD， 我教你的 KD 蛮接近的，特别是清代班号。为什么你今天会狂胜？来，把这里放大，来看底下。我画两个点哦，两个点哦，哇，这个点叫一。这个点叫二，然后看全图，然后呢，然后呢，就今天早上六月六号，然后不是从这里，啊，你不是，你是要哪输？为什么？两分钟后马上向您做简报。头痛，请用五分钟。吹气听，且用气听五分钟，五分钟不好。多空平要庆端午，端午佳节一定要包粽。立刻拨打贵德投顾稳重热线02-6578-3000，提供您免费索码账号密码。变通，肯定会成功。棒棒。
棒棒棒再棒，棒棒接强棒，强棒健脾整骨，制动优化避开风险，掌握盘中波动，让您今天的股票变更棒。02-2578-3000，2578-3000。多空同要庆端午。端午佳节一定要包粽，立刻拨打贵德投顾稳重热线02-2578-3000，提供您免费锁码账号密码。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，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，让自己沉淀，享受这片刻的宁静。 Choose your own life。鹅牌气密窗。出国旅游难免发生意外，要怎么准备才好呢？国外医疗费用贵桑桑，出国前最好选购适当的保险，旅平险加买附加条款，保障多更多。长期出国或度假打工，要选对保险种类，并注意效期。外交部驻外管处可以提供必要的协助，但是没有办法帮忙支付或代垫医疗费用哦。朋友们，出国前记得选购合适的保险，让出国更安心，有备无患哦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，来，特别是所有的会员，你要注意看，啊，你安尼看有无？我想要明，我看无，哇，拜托你哈、哦，就这里哈、哦，加几拜，加几拜，哇，加几拜。所有的清代班就是这样子，为什么你都赢？为什么你就自己说嘛，你办手续到今天你哪一次输了？你说你为什么没输？我就跟你说保证怕保证的。什么叫怕保证？帮我一个忙，好，来，这是今天6月6号，这今天6月6号，帮我一个忙，先把这里放大，不，最最左边，最左边开心。停的卖叮当吼，卖叮当吼，没塞叮当吼。这里叫做一好了 ，OK 哦。然后这里，这里没有错吧？好，我们慢慢的往右边走，慢慢的走。好，来，好，来，慢慢的往右边走。慢慢的往右边走，没有错吧？慢慢的往右边走，就一直走，慢慢的走，路慢 slow motion。好，来来来来，重点要搞啊，继续过来。请问你今天是不是叫做6月6号？啊，今天不是6月6号，我要停止业务执行，停。好，来啊，这样，我画一个圆圈，这个圆圈叫做一。这里再画一个圆圈，这个圆圈叫做二，对不对？清代班的你还看不懂，我都无能为力了。然后呢，看全图，有位家安尼狂跌不？有啊，有啊，这个跟这个分别是伫家噶。这样，没有错吧？好，来往右边走，这个在这里，再往右边走，这是加权指数哦。啊，再往右边走，我带你做的当然是台子棋啊。我节目中只能讲加权指数啊。来，把这一块放大，几乎是一样嘛，对不对？所以，请问全体清代班，我们今天是怎么做的？这个点应该要怎么办？你用这个点要做多啊，较勇敢的吼，卖惊做多。啊，再来的。然后，如果这里是做多，那你告诉我正50是放空啊做多？正50爱个放空啊？
可是他又超过正五十呢？那我不告诉你了吗？我萧又明，我保证，你就是两笔，不见得每一次都会做到两笔，平均大概一个月大概有两趟到三趟，我会要你再一笔，安尼你了解未？有啥物你今日狂胜？因为今仔日是咪来个家？你是咪几笔啦？加权指数来把这里放大，那唔是我停牌嘛？对不对？你不可能有第三笔、第四笔，你今天就收到两通简讯啊。亲代班，你要收到第三通，我停牌。你咪伫遮康，搁加个康，看全图。我们以加权指数当作范本，加，搁加，然后是不是安尼崩跌？啊，你是最大赢家，无你是变哪输？啊，为什么会赢？好，来看看这张，为什么你会赢？因为我这样子教你，我自己也这么做。我选择一个适合各位清代班全体会员我们操作的系统，叫做新版本的 PSY， 对不对？好，再来呢，我当然要优化它。最后我就接受事实。什么叫接受事实？就是因为保证一定会登来临，既然怕波景也登来临，我讲的是真理哦，不是我的指标准哦，准当然是准啊。这个叫真理，因为它不可能不会回，这一条叫零。明天就正五十，下卡就负五十，它不可能不来零，不可能。我跟你拍保证，不可能。相对的，当它来到负五十，也不可能不回来零，一定会。那该怎么办？那不就在这边，在这边应该要保守，积极的我们就空它。在底下就要乐观，这是我该帮你做的事，就这么简单啊。至于你问我台北股市今天啊，今天较简单啊，其实打钢龙就简单了，都是钢困难。加权指数今天的关键8577点，过一条今天收盘看8610，啊唔对你就批评我嘛，我就接受你的批评嘛。啊，若过未条8577嘞，啊，歹势，今天就看854。就这样子，没有了，结束了。为什么？这一大堆安尼看我，才感觉奇怪。哦，我搞无水准。股票爱安尼看吗？那你是在看什么意思？你嘛搞我加一个。这是不是加权指数？啊，这么简单，这么简单，这么多压力困难啊！告诉我。这是不是今天？这里是不是超过正五十？所以这里空一次，这里再空它一次，哪里不对？好，成交量这个叫转折指标。即刚5月31号，是不是底价？价给我这就8545，还 OK 呗？所以这个转折主要的关键落在8545点。你说这个有量没量，这个根本就不重要。这还量哪有重要？这不重要。关键就是。今仔日就是8577，过一条，过一条收8610，过未条的加就是这个点，因为过你加8545，安 OK 呗？这么简单，这有什么好讲？要无啊，我什么就没有了，就这么简易。你至于指数该怎么办，一样。所有索马会员，不管你有没有交费用。你只要打电话给我们服务人员，我们服务人员一定会提供你。我们每天下午4点过后，那给你一组账号跟密码。接下来不就 KD 指标吗？啊 ，KD 指标用法不同 ，PSY 是正五十、负五十。我教你的 KD 指标虽然获利没有我们的 PSY 那么高，差不了多少。差不多啦，你嘛是今日大赢啦，你今日哪有可能一只做多？你只一定是放空的啦，啊，你一只你一定会晓补的啦，只你哪有可能袂晓补？只来100，对不对？这里一定回到50，无赶快咯 ，KD 是100、50、20，PSY 是正50、0、负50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里叫做零，这里叫做100。来，不要提。所有亲爱的每一位会员朋友，这是过去每一笔交易
对跟错我都列表在上面，你说都没有错，对啊，就都对啊。往下看，清代班的朋友，我是不是以这个带你做？正五十就是康，零，啊个负五十就是多，安尼 OK 呗？你就照着做。那你今仔日不是全胜诶，你今仔是狂胜，你今仔是一空再空，嘣！为什么？因为你相信我们所使用的系统，它的正确率，我足想要甲你讲100%，未使讲无甲100%啦，90%以上，那你就照着做。至于所有的朋友，如果您对 KD 指标想进一步了解的，欢迎你可以稍等打电话给我们服务人员，伊袂甲你讲哦，他会告诉你，给你一组账号跟密码，你下午4点过后到固德证券投顾网站输入您个人的账号跟密码，然后看礼拜六，定礼拜六，今天礼拜一，我有教你怎么去利用 KD 指标做评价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谢谢您，拜拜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现在申请还有数位机上盒免费优惠哦，数位超 easy， 生活更 happy。 多空朋友庆端午，端午佳节一定要包粽，立刻拨打固德投顾稳重热线02-2578-3000，提供您免费锁码账号密码。变变变变成功，肯定会成功。棒棒棒，一棒再棒，棒棒接强棒。强棒系统评估，制度优化，避开风险，掌握盘中波动，让您今天的股票变更棒。02-2578-3000，2578-3000。头痛，请用五分钟；嘴气疼，请用气疼五分钟。五分钟，不好。当股市千变万化，当操盘千头万绪，当机会千载难逢。即日起用1000元体验轰天雷一个月，就算轰动。